不同党，所以你就要一直嘲笑我。我觉得我是也对这种情形感到难过了。边讲边哭，冲撞外交部手还被门夹到的国民党立委陈玉珍，事隔3天全身包紧紧的出面驳斥浪费医疗资源。被安排到哪里，应该是医院在决定的，怎么会是变成是我的问题？反击网友强调都是医院安排，陈玉珍甚至也坦言是为了探视方便，因为那里比较可以区隔，让其他人来探望，他们也没有发通知说要来看我们。看看当天韩国瑜确实和好几位国民党立委又是送花又是合照，挤爆重症病房，但韩国瑜办公室明明事先发了采访通知，告知媒体要去探望，这也打脸陈玉珍的说法。至于被质疑手被夹到就霸占病床，陈玉珍也不断否认。那时候夹到并不是什么问题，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头一直很痛，已经痛了3天了。只是说自己睡了2天，就连韩国瑜这段小秘密，陈玉珍也状况外。其实他说的就是他的民调很好，可是我没有讲，因为我想说他说这是秘密，我就没有讲。小秘密讲这么大声，根本就是说给大家听。而被网友爆料过去情史，陈玉珍又立刻泪崩。我以前喜欢的人不对，以前男女朋友之间的过往常常不是外人知道的。讲到声泪俱下，甚至还在半夜跟网友不断比战，不是呛人挖自己隐私，就是呛人要有点常识，战力十足。从发文时间来看，还一路从12月8号晚上10点半战到12月9号的半夜，似乎不像是昏睡2天的样子。提到似乎是黄昭顺抓着他的手给门夹，陈玉珍也直接澄清，这个不是事实哈，我们是同党的同志。不断重申黄昭顺绝不会伤害他，但当事人则是拒绝回应，只在网络上不断呛网友是1450。整个上午，其他跟陈玉珍一起冲撞的陈怡民、林奕华也都没有出面，反而是最虚弱的陈玉珍上火线，确实格外讽刺。3立新闻黄大鹏周凯是小组台北报道。